吃吧，嗯，真香，哎，不着急啊，我先吃两口，嗯。抱歉了，小家伙，你们好好休息一下，我呢要去救一位老朋友。 小李桥的军所就是这儿了。你今日过得可好啊，我的尊上？你瞧，这是你第一次见我时的样子，你还记得吧？后天就是我们大喜的日子。 开心吗？<laughs> 大婚后，我就要正式的叫你夫君了。你是不是也应该改口？该说一声“爱我”了。你放心，只要你说了，我就把你给放了。 这温泉活血，你看你身上这伤，一直都无法愈合，我也很心疼的，多疼啊！你还是这么害羞，都不肯睁眼看我，我只能跟你玩这几日的老游戏了、啊。 你不回答，我就佯作生气，然后狠狠地扎你一刀。那，开始了，狄飞生，你爱不爱我？你爱不爱我？爱不爱我？ 游戏该换个玩法了。哼，你可知李相夷也被关在这儿？就知道你听到他的名字会这么在意本。本尊赐你一死。